爆发力是非常强大的，这次呢直接推出了两张专辑，那么当然风格一定也是略有不同，但是都有方大同的音乐 DNA。 他从他的生命观察，从他在东方跟西方的所学，然后结合成他自己的风格音乐。那么这个双 CD 呢有20首新歌，但是总共是有21首曲目啊。最重要的是连宣传的方式也与众不同，早在6月份就开始走宣传，一首一首的单曲啊，如同西方的专辑一样慢慢的曝光，而每一首呢都有不同的味道，也有不同的味道风格，最重要的事情也有不同的惊喜啊。今天我们待会呢就请方大同亲自为大家解释一下到底这是一个什么样的 style。